哥，你刚回来啊？啊，你咋不睡呀？上厕所。哦，哎，彤彤睡了吗？应该睡了吧？你是不是喝了？我身上有味儿吗？嗯。啊，没事，你回去睡吧。你有事没事？啊，真没事，回去吧。啥事儿啊？我挺忙的。小赵，好多钱了。这司机挺懂事啊，你老找我干啥呀？你是我儿子，是家里老大，咱家事你不管啊？那是你家，而且在我这儿从来就没有父亲这个角色。我老了，身边不能没人。哎，你走那年我多大来着？三岁还是四岁？三岁。啊，对。啊，剩我妈一人，又得工作又得照顾我。她那时候工资才1000多，但是从来没亏过我，让我吃好的穿好的，不管多忙，每一次开家长会，我妈都打扮得漂漂亮亮的。你知道为啥吗？为了不让同学笑我，别人问我爸去哪儿，我妈总说你忙，去给我们娘俩挣钱了。我那时候就想着我爸肯定是一特厉害的人，就让我慢慢长大了，对你的好奇变成期待，到最后失望。我曾经无数次幻想过你会突然的出现，哪怕一天一分或者一秒，这样就不会有人欺负我，我妈也不用那么累。但是直到我妈她一直在等你回来，你知道吗？她相信你会回来，也祝她信吧。我现在挺好，我看你过得也很好，我希望你能身体健康，咱俩互不打扰，就这样。我知道你恨我，我对不起娘俩，可是这话就留着跟我妈说吧，她要是还能听见的话，也许她能原谅你。哇，你早回来了。我是不是把你吵醒了？你吃饭了呀？可能有事忘告诉你了，对不起啊，让你等这么久。没事。你都不问我去哪儿了吗？你想告诉我，你自然会说啊，我信你。你是不是喝酒了？就一点点。你心里有事儿啊？没有，没事儿。那我给你提个要求好不好？真不懂为你以后别让我找不到你。我知道你肯定有压力。那你跟朋友喝喝酒，我也能理解。那你要告诉我，不然我会很担心，安全最重要。你真的希望对不起啊。我最近很累吧，你别一个人扛着，又不是还有我呢。怎么说明我真的爱你，句句不轻易。